香港国安法实施了后，香港有真侪电影拢被当放送。反送中运动的纪录片《时代革命》的导演就表示，即阵要拍片是介无简单，投资者和演员拢惊受到牵连，唔敢甲伊合作。导演批评这款严格审查是咧迫害香港的电影产业。 47岁香港导演周冠威伫反送中运动爆发的时阵，用镜头翕《时代革命》纪录片。这出纪录片伫坎城影电视大受欢迎，阁得到第58届金马奖最佳纪录片奖，而且阁是台湾电影史上卖甲上好的海外纪录片。但是伫2020年香港国安法上路了后，港府伫2021年10月是修订电影检查条例，禁止播可能造成危害国家安全罪行的电影。周冠威已经准备真久的新电影《一个人的婚礼》，嘛真侪投资者因为政治的考虑惊甲走去，甲规片80%的资金收回来，差不多港票800万。《一个人的婚礼》开始播了后，评价和票房拢无亲像想的较好。真侪观众讲，这支片是真无像周冠威。 因为伊较早翕的电影拢是咧讲社会政治的议题，但其实真侪演员嘛无想要插着政治，拢拒绝演出。就算伊是爱情笑亏片，演员受到压力嘛去要求抬画面。所以香港電影圈除咗電檢條例係一個枷鎖，國安法係鎖緊咗，甚至係將創作嘅自由拎走咗之外，其實仲有一樣嘢。 就係呢一啲嘅合約，呢一啲嘅演員合約、歌手合約，通通都係鉗制住佢哋，用經濟去鉗制佢哋唔能夠發聲。 根據統計，對2021年10月以來，至少有21出電影和底片，和香港電影報刊辦體檢內容，也是要互因搬。但是電影報刊辦喺聲明內面講，對2021年以來5000出電影分級嘅申請案內面，敢若6出未當搬爾。電影報刊辦嘛拒絕對某米電影來發表評論。香港政府已經向電影發展基金投資154億嘅港票，但是今年2月。 香港文化體育和旅遊局所強調講，電影若違反國安法，政府就會撥款來資助。 I'm sure many of the filmmakers are finding very creative ways to deal with these new conditions under which their films are made. 香港電影工作者講，過去電影的審查主要是放喺暴力和黃色的場景，但最近的審查標準是互人攏看無。喺6月的新浪潮國際底片節內面，都有3支影片是選用烏畫面和無聲來取代紅台調的部分。公司新聞新樂報編譯。